通下班时间，车潮人来人往，驾驶不断按着喇叭，因为前方有一名穿着白色衣服的小女孩，独自一人手拿着水瓶走在外车道。小女孩年纪还小，可能还看不清楚交通号志，突然就要奔到对象，差点被撞。路旁一名好心男子赶紧将女童带离马路边。有一个女童在路上乱撞，怕他发生危险，希望警方到场协助。汽车驾驶看到这幕，马上将车停在路边，下车报警。突然有一名身穿黄色裙子的女子匆匆忙忙跑过来，原来她就是女童的妈妈。一名妇女慌张的跑去找小孩。高雄玉成路与富民路交叉路口，当时女童离开妈妈身边，女孩母亲过了两分钟才回过神，发现自己的女儿竟然不见了，赶紧跑到大马路上寻找。量是应该是要到等警方到场之后做一个查证。女童离开妈妈视线，一个人乱闯路口，好险！还好有好心的路过民众帮忙，这才让女童安全被带到人行道。只是女童失踪了好几分钟，也凸显家长带孩子外出都得再多一份小心。这刘梦宇、马嘉瑜高雄报道。